下来是由资深媒体人、芝加哥时报主编李竹华所带来的最新时事观点评论。李竹华观点：又是暴风又是雨，热带风暴希拉里袭击加州，猛烈风暴肆虐仇杀人。这2天，美国加州面临的一场热带风暴希拉里的浩劫。根据美国国家气象局的报告，这是洛杉矶84年来首次遭遇到如此严峻的风雨侵袭。这场罕见的风雨灾难给加州及美国西南部带来了破纪录的暴雨，就连亚利桑那州西部、内华达州南部等地区也连带出现了龙卷风，为各地居民带来了灾难，可以用4个字来形容，那就是创举痛深。现在天气的灾难似乎越来越严重。在不久前，美国国家气象局才公布了统计数据，全美有超过1亿4千万人正在遭逢高温袭击。不仅东北部迎来了今年最高温，而中西部的气温比正常高出20度。自6月以来，极端天气也影响了美南，从加州南部延伸至佛州，而凤凰城也极其严重，连4州都超过华氏110度。美国国家环境预测中心的数据显示，8月初全球气温之高曾创下连续1周打破历史记录，单日均温攀升到摄氏17.23度。所以当时资深科学家弗朗西斯曾说，那些记录极可能是至少10万年来全球最高温的记录。不管他的判断是否属实，天气炙热匪夷所思。如今加州又面临热带风暴雨临池，我们真的已见识到，这不仅是一场自然现象的展示，更是人类面临大自然考验的关键时刻，而让我们心有戚戚焉。特别值得我们注意的是，这一次的希拉里原先为一飓风，在墨西哥登陆时已显示出其破坏性。尽管它在登陆墨西哥时有所减弱，但仍造成至少1人死亡。这提醒我们，即使是减弱的风暴，其潜在的危害仍然巨大，所以我们绝对不可轻忽。虽然科技和建筑都已进步，但我们仍旧无法完全避免自然灾害的冲击与破坏。这次加州又是暴风又是雨，对航空交通造成了深远的影响，数千次的航班延误或取消，不止影响到加州，甚至连带影响了整个西海岸的航空网络。不止让旅客感到不便，也给航空公司、机场和相关服务带来了巨大的经济损失。对于居民来说，希拉里让大家深刻地体会出自然灾害的威胁是如何迅速蔓延到日常生活各个层面。而且希拉里带给我们的不只是短期的破坏和扰乱，更是对我们的准备和应对风暴策略的考验。所以我们不仅仅需要加强对抗自然灾害的能力，更要思考如何减少人类活动对环境的负面影响。因为灾害所带来的影响是全方位的，我们需要加强重视与自然环境的和谐共处。但愿我们这一次能从希拉里风暴中吸取到真正的教训，为未来可能发生的极端天气事件做好充分的准备，以确保我们拥有一个美好的家园。